白云可以停门口。白云可以停。可见白眼的知名度比你多一点，真的很生气。那当然啦，因为他离婚了，又不用付那个赡养费啊。而且你有向他离两次吗？他离两次哦，你上班了，我哪离两次，离一次而已啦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再跳一下，回到那边。哦，对。然后那个麻醉师哦，就说我是谁谁，对，他就把我觉得他量剂弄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有点太大颗了呀，对啊，就大架，对啊，量一定要多啊。而且我从来没有从小到长这么大没有动过什么手术都没有，就那一次去年第一次，对，躺着，然后上面不是有那个类似蜂巢那个灯吗？对，讲完之后，好，我现在帮你麻醉，我说哦，好，一秒两秒我就看到那个。灯变啊，那变怎么变？全不省人事了。进去的时候是9:10，对。等我再回到恢复室出来的时候呢，已经了。我醒来之后呢，12:30，就等于9:10、11:10，三个钟头。三个钟头哈。那我就在那边吐，我就喉咙很不舒服啊。对。啊，那护士恢复室护士就跑过来拿了卫生纸给我。血吐血，哎，到底有搞阿姨好不？那路一路也不容易的。好了，这个阿大说，不用你不要讲话哈，那这没有关系，我把你拿去丢掉。他丢掉，结果我就看躺着，我就觉得怪怪的。我这一段没有感觉，不是这边没有感觉，全部是湿的，裆部全部是湿的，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可能是不是他那个麻醉药弄多了，尿失禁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有可能，有可能你过来晒的错出来，有可能，没有没有。后来我就这样，看到那个护士不在，喂，水屁啊啊，我就手伸进去，然后看看是不是尿嘛。对，问一下。等一下，你为什么要讲到哭了？感动。一摸，味道怎么样？是水啊，是没有尿的味道。那我就再看那个护士有没有，他还跟我笑一笑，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趁我昏去的时阵？搞处理淡掉。搞我处理安了，对啊。对啊。到现在我还不知道是什么事情，所以我要跟那个医生讲，跟那个护士讲，如果你有看到这一段节目的话，请告诉我我为什么下半身是湿的。如果我对的，我现在就是要说我来欠你。我爱包钱，好你包啊！谢谢你帮我处理，我蛮舒服的。喂，你想笑啊？笑啊！真的，哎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啊。可能前一天啤酒喝太多了，然后麻醉药一打下去，他自己就尿尿了。因为整个放松嘛。对啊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有可能啊。我是有看了，放很松啊，松很松，真的。人家足艰苦，开刀足艰苦，你眼光也足艰苦，对不对？这个喉咙也有小周主宣传上面的时候有出糗过，对，有，那时候我们跟宪哥组那个修比度马唱会嘛，然后那时候因为我们是四个人嘛，那时候宣传上面要去唱校园，就唱校园的时候，结果要去唱之前呢，因为我们是以和声团体来讲的话，都是实力派的，绝对要唱现场，就实力派老师不要弄音乐，老师完全。然后我们要唱的时候，刚好我们其中两位团员的状况出了问题，根红跟那个小马出了问题，那变成说没办法唱现场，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只好对嘴，然后我们就没办法到校园就唱对嘴，就一上台就。那个像笑来伪装掉下的眼泪，他们唱得很开心嘛。然后到宪哥唱完，小马唱跟红到我的时候，天灰灰对嘴嘛，灰不灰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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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一次对嘴，然后第一次这么丢脸，对，这同学看了在嘘声四起啊，底下两三千的学生都在。难怪你们会解散。对，有时候身体也会出状况。你还有联谊拖到千王，那怎么了？哦，联谊拖到千王，那个也是很尴尬。那是以前专科的时候念书的时候，
你知道为什么抽到千王？就是我们习惯抽钥匙，知道吧？对，女孩子来抽啊，对，抽钥匙的。那时候就大家会满心期待，说希望可以抽到一个漂亮的女孩子。结果好死不死，我就是抽到千王。所谓的千王呢，他一定要具备几个条件嘛？您说，长相像如花嘛？身材像龙翔。我就很惨了，还像白，还像龙翔啊！你看，我对你好了吧？没有说身材像白云，对对对，没有，我就还没有了啦，眼睛像白云了，对的。尴尬，那问题我们那天好死不死去的路程又很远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因为完全不想跟他讲话嘛，因为长得丑嘛，又重嘛，没 feel 啊，没 feel 啊，那想怎么办呢？那时候我们那时候根本不需要戴安全帽，后来我就因为我们怕会抽到圈，我们每个人都在车的那个底下都放了个安全帽，我就把我的安全帽拿出来，全罩式。联谊最好玩就是骑摩托车会跟后面的女孩子聊天嘛，我就直接跟她讲说，不好意思哦，我们这一段路程啊风沙很大，还戴了口罩，外交全罩式。她一坐下，整趟旅程，我就最担心就是车子会微微的哑狗链。那是你那个是150cc 还是50cc？ 我跟你讲，那时候骑小绵羊。哦，50cc 兜风啊，那时候兜风，一定要骑兜风，因为什么？女孩子才会报警啊。有的那时候我还记得，我同学有一台把它改那个裤袖改长了，斜斜的，对对对，我还记得。哎，那因为你只要后面翘起来，女生一定要往前倾，往前滑，他就报警。男生好坏哦，而且一直去撞窟窿啊，而且都在往前一直压前刹车，有没有？对，红灯到，哦，那我挡泥。我们讲车子下面一定要装个挡泥板，有林慧萍啊、杨林的。杨林啊，齐秦对吧？齐秦啊。那时候林慧萍常常会头晕啊，因为挡泥板。可是你们两个很老哎。没有，那时候那个年纪有啦。很喜欢的姐公文听啊。佩吉，你的第一次。哇，我第一次减肥说吃那个甲壳素。对我那，而且那里真的很丢脸，就是因为那时候才刚流行吃甲壳素嘛，那你也不知道别人吃起来是什么状况啊，所以就自己先就吃了嘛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哎，甲壳素很好，因为我很爱吃，我爱吃炸的，所以就是它应该会把我的油排泄掉，这样我就不会再发胖。结果那时候我就这样吞了两天之后，哎，发现第二天。好像怎么开始一直会放屁，而且那个放屁的状况是一直很大声这样，不，脸歪，对对对对对，丢脸很丢脸，很香呐，很香呐，我有涂玫瑰油，你没闻到吗？然后就是你那时候要上班啊，白天我就跟同事啊，那你就只好在同事面前，你只好一直忍。然后刚好有一天我们就是。好像第三天的时候，我吃了第三天的时候，我们刚好跟同事翘班出去，然后翘班出去的时候，我们就跑到书局里面去买书啊，买一些小东西这样子。哎，好像感觉又来了，又要这样补这样子。对对对对，所以我就尽量挑远一点的地方。他们在那边挑书，我就自己一个人闷字的走到远一点的地方。好，这下子这样补之后。好像开始怪怪的，有一点热，后来变冷，然后有一点滑滑的感觉，不妙不妙。结果我发现，对它不但岔油，而且还岔塞，然后我就开始闻到一股很奇怪的字吗？没有办法，因为它就是一直不断在排气，然后我就觉得怪怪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我就。这样子嘛，因为你已经湿湿的在后面一块的时候，你不可能这样子走。我真的两腿夹紧，小慧，我家里有事，我先回家，你们先回公司，然后我就跑了，你知道吗？那跑的时候，那些同事还搞不清楚状况，他们一听到家里有事，还在后面一直追你，然后一直跟你讲说什么事啊，什么事、啊？佩奇，你有没有帮忙？有没有什么事？然后我就说你们不要过来，你们走开，你们回公司，我回家，我家里有事，不要过来。然后我就赶快骑摩托车就要回家了。啊，结果。我回到家的时候，就赶快进厕所。你说要清洗，那个状况是洗不掉的哎。你连你的那个
哪边洗不掉？最里面那一件裤子，内裤上面都是那个油，而且还是青绿色的那个拖鞋衫。对，然后我怎么洗都洗不掉，那所以那件是不是要丢掉？可是好死不死，我最外面的这件就是外裤啊，这件西装裤我很喜欢，那怎么办呢？因为它还是油油的，我洗不掉啊，我就只好稍微这样搓揉以后，你弄沙拉拖啊。没有用，我试过了，然后我就把它丢，就是湿湿油油的时候，我就把它丢到我们家楼下的那个干洗店给它洗。其实这个是经验之谈，我记得我以前很多年前减肥的时候，那时候流行蓝色小药丸，那个也是那个超强的。我到美国去玩的时候，那个我告诉你，抑制食欲而已吗？我告诉你，那个会拉到你虚脱，真的也是会。真的你要包卫生棉，那个随时都会想流出来那个油，你都不知道。结果有用吗？这样的减肥方法？我告诉你，卫生棉没用吧？我觉得没有。你要包尿布吧？卫生棉是够了，是可以防疫啊。对对对对，但是那是我经验之谈，我有过。第一次真的不，你是没有办法去控制。减肥还是靠自己饮食控制的。对，所以后来我就学会自己靠自己运动。没错。一个经验被医生骗了是怎么？对，但是那一次是我也是我刚搬上来台北的时候，然后。那时候身上都没有钱，一个月夯不啷当顶多收入6000块。可是我跟我男朋友住，我们住在顶楼加盖，一个月就要6000块，哇，是不是就很穷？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对啊，那所以就是说，你就会特别注意自己的身体，绝对不能多花钱。然后那个时候就在旁边这里长了一颗东西，鼻子旁边这边长了一颗东西，那我认为它是痘子，因为我很容易长那个很深沉的痘子。对，所以我想说它长痘子应该就不以为意。没想到过了大概一个多礼拜两个礼拜，为什么它还是不消？那我们就有一个习惯，就是说比如说痘子不消的时候，你就会想要去搓揉它，想要让它赶快化脓。对对对 对, 對，虽然说那是错误，但是我们就是会习惯这样做。好，然后弄了一个月了，它还是这样，而且越来越严重。结果我就跑去找医生啊，那个医生就这样子摸一摸，然后就跟我讲，小姐你的顶啊啦，你不是挑剔的。说小姐，你这个是瘤哎，瘤长瘤哎，你要开刀。都不在沈玉玲哥，你要开刀。不要不要。那你说紧不紧张？因为那时候已经没有钱，而且我想说，我这么漂亮，我怎么可以破相呢？对对对，上对对啊，而且我是靠脸吃饭的啊，对，我破相很糟糕。这个我卖个够了，这个我卖个够了，恭喜仔威啊，真气你，不下去了。然后医生就跟我讲说，陈小姐你不用担心，我帮你介绍一个那个整形医生，他帮你开刀拿出这个瘤以后，你也不会留疤这样子。然后我就看他写了一个很有名的整形医生，我好像印象中有看过。对，怎么办？东西拿着就好，我打电话。那他就说，可是哈，因为你说你现在没有钱，你不能开刀嘛，哈，那你要多存一点钱。那但是呢，就是我介绍你一条很棒的药，那这个药呢，哈，可能我们要自费，要2000多块。那你想说你要不要买药啊？因为它越来越大啊，所以就是开刀啊。对啊，那我又不可能现在就可以去开刀，所以我就只好又多花2000多块去买这条药膏。好，药膏拿着，然后医生的电话名字也拿着，就回家，开始狂哭啦！怎么办？我不能嫁入豪门的，我要破相了。对，然后我就开始打电话回经纪公司，还有麦克吧，我就打电话回经纪公司，就开始哭啊！我说怎么办？我可不可以预支钱，请你们让我去开刀？这样，结果经纪公司想一想，就说不是吧，没有那么严重吧？我介绍你去万方医院找一个医生，皮肤科的还是什么？对，再去确认一下，不要就这样子很紧张的就去动了刀。好，结果我就晚上就去找万方科那个医生啊。他也是这样摸一摸，陈小姐，你不要开玩笑了好不好？你这个只是痘子啊，我帮你打个针就好了。我的天哪！对啊，他根本就是在骗你。那到底是痘子还是瘤呢？痘子而已，而且的确他打完那个针以后就没事了，就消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也把那个药膏拿去给万方医院那个主任大夫看，要多少钱？他说这个东西就是抹痘子的啊。天哪！医生也会骗人哦。对啊，骗钱啊。哇，这样子，那哪一家？哪一家？哪一家？在大直是不是？讲出来，不要去。大直皮肤科，太过分了。我跟你讲，以后不要说2000多，一条8000。在男友床上尿尿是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不是啦，我很好奇。人家说吼，方向感越不好的人，他尿床的年纪会维持的越大。比如说，就是
你会尿床啊？最近一次大概两年多前。你那个叫尿失禁啊，那不叫尿床。床的年纪会维持的越大，比如说，就是你会尿床啊？最近一次大概两年多前。你那个叫尿失禁啊，那不叫尿床。你也是用卡收尾来的啦？你怎么那么早就更年期啊？要不然你俩更年期才会啊？我跟你要看医生。对啊，你有问题。对啊，你为什么会尿床？对啊，就是我大概平均两年多，两年多会尿床一次。为什么？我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就是我后来看有医学报道，他说如果你到年纪很大还会尿床的人，年纪越大还会尿床，就是方向感越不好。所以我知道原因。上一次到现在也差不多两年多了。那你那次？我让你滚你呀！还滚你干？滚你呀！那你那一次在男朋友床上尿尿，他知道吗？尿床就是。我们同居在一起的嘛，然后就其实我们那时候买那个 Spongy 的时候，买那个床垫的时候，我就警告我男朋友说，韩妮，我们可不可以？我每两年会尿床。不是不是，我还不敢讲。我说韩妮，我们可不可以那个弹簧床上面那个塑胶垫不要拿掉啊？这样比较不容易弄脏。对对对，他就说不要，这样不好睡，而且夏天很热。他就拿掉，好，我就知道惨了。然后结果就跟他睡到后来有一天。我突然间就半夜这样弹起来了，然后我发现说，我尿床了哎，然后那个尿床不是那个尿尿的感觉不是热的哦，是很冷很冷很冷，等于是尿很久了，就是，你还不知道？对对对，表示你已经尿很久了，然后你已经睡到昏倒都不知道。那因为你的感官神经有没有问题？视觉神经啊，你不止这个一个症状哦，你是不是做梦啊？这很糟糕，所以啊。你老公有一天这样睡睡就告诉我睡了，那他也热好不好？尿床是在下半部，他头在这边，怎么会躺到这里来呢？有的时候他会睡不着啦，困憋卡歹，好白死。我也尿床，但是困憋袂歹啦。我跟你说，你的另一半啊，然后因为就是因为我尿床经验太多了，我是 pro 的，所以意思是说我很清楚，我在做梦的时候，如果我感觉好像是要尿床的梦，我就会在梦中提醒自己说，陈佩琪你要赶快起来哦，现在是在做梦哦，或许他不是真的尿床哦，你知道吗？我一坐起来之后，然后他也被我吓一跳，他一看到我坐，对，他也马上，你怎么了吗？老婆，还以为你做噩梦，对对对，你是怎么？你做噩梦吗？你有没有怎么样？我尿床了，结果看得好，真的，我老公就说尿床，你为什么会尿床？你今年20几岁，你为什么还会尿床？然后我们转头看你老公，老公在画地图。20几岁比较不可能啦，我们在14、15岁、13岁的时候有没有？比较有可能。对，有时候我们在梦境里面是以为是真的，对，就是尿了哈。那个男工以前老一辈讲什么，说叫人拖去放尿啊，是啥？我不晓得老一辈的，就在梦中，我是到了一个真的厕所，他就放了，念得很舒服的。啊，掏出来尿啊！就现实回来之后，掏出来尿。我真的20几岁还会尿床，好离谱！而且真的是那个时候，他已经知道你会尿床，还敢娶你啊？因为他也认了，没办法。而且他真的蛮可爱，我记得一个小孩子会尿床哎，你知道吗？水多了，水多了。是你尿床完以后，你要把东西收一收，丢到厕所，对，但是床垫是湿的啊。然后他就在那边用湿纸巾，赶快帮我把他那个味道擦掉啊！我就拿那个吹风机要把它吹干，有没有？我在吹风机又热的，你看，哇，那味道整个烧技术版，真的 ，Oh my god！ 有啊，臭流在吹的时候我就闻到那个尿骚味，然后你是不是觉得很尴尬？因为这男朋友你交往那么久，不知道有这么丢脸的事情，结果他还在旁边一边帮你擦，一边在那边狂笑，你说气不气人？对啊，尤其那女孩子哇，撸水也吼，臭流香撸草，撸水也撸魔气啊，你这意思是哪里啊？好，谢谢，好，今天非常开心。
心跟四位分享你们的第一次好玩的事情。今天感谢你来上我们的节目，谢谢。